在地23年，台南人都一定喝过的饮料店——红太阳必喝五款饮料。大家好，矮黑梅森，今天带你们来到的是台南非常经典的饮料店红太阳，带你们来喝五款回忆沙。第一杯海泥跟绿茶，加入了多种水果熬煮的果酱，搭配绿茶及海泥跟，喝起来非常的清爽顺口哦。梅森自己也很喜欢，海泥跟绿茶也是他们家的首创哦，你们知道吗？第二杯金凤小紫苏，加入了满满的小紫苏及凤梨果肉，再加入柠檬汁增加香气。这一杯满满的膳食纤维，也是许多女孩们很喜欢的金凤小紫苏就完成喽，口感非常的丰富哦，喝完也非常的有饱足感呢。第三杯爱尔兰奶盖，带有奶酒香气的绵密奶盖，喝起来非常的温柔顺口，我自己很喜欢奶酒的味道，这杯爱尔兰奶盖很赞哦。第四杯超浓大甲芋头纯鲜奶加波霸，又浓又绵的芋泥搭配 Q 弹的蜜波霸，再加入满满的纯鲜奶，这样一杯超爽又实在的甜点就完成喽。梅森自己就是芋头鲜奶的粉丝，再加上他们的波霸口感更赞，还多了淡淡的黑糖蜜香，真的好好喝哦。最后一杯就是经典的太阳特调，听说是经典中的经典哦，甜蜜的草莓酱尬上香浓的奶昔，喝的时候记得要充分的摇晃均匀，这杯就是升级版的草莓牛奶，这五杯都非常的有特色，也是红太阳的人气五选哦，超赞的。对了对了，听说还有一杯叫做月亮特调，你们知道吗？